刷刀的姿势。当你出远门忘了带身份证，沿途折返又赶不上火车飞机时，千万不要着急，1分钟快速搞定你的问题。如果是坐火车高铁没有带身份证的话，打开12306，选择温馨服务里面乘坐旅客列车临时身份证明，然后输入自己的身份信息，点击立即申请，只需几秒钟就能申请成功。如果是坐飞机没带身份证，那就在微信上搜民航临时乘机证明，进入小程序，接下来输入你的身份信息，点击授权登录，再进行人脸验证，验证通过就能看到你的证件了。